拉机器，小你把刀拿着，别他妈丢。 下面同时长，给小人头给他拿来，拿这儿来，把那个打着，给我着。我放直。手。哎，手拿了。好嘞，哎，这把壳给他绞了，手把划破了。没事没事。不行，很硬啊，这铁。可硬了哈，再来一下，再来。出手，手要垫点。对，不是因为你放直脚。对，你给它再绞下来。再绞。能不能伸进去啊？把轴夹断完事儿了。好嘞。好。对，那我们施展吧。这样就能清一清爽了，让它嘎嘎就好了。出去了，你拽出去。好。行，好了。哎呦我这个儿子！让护士看一下有没有事儿啊？他就膝盖顶到这儿了。